問我不救你，現實算不算頹廢？我問我想發太郎漫會否吃虧？我問我可有去學習勤勞嗎？蟻問到就快虛耗了一世，但我沒法攀上美滿階梯，要習慣被金剛圈牢牢控制，訓練到沒有思考，適應這時勢，努力交學費，無奈也被淘汰。教我怎麼上樓梯，成功的方法怎複製，懷疑青春一早瓦解，懷疑青春似個病態。完整歌詞發音盡在粵拼歌詞 iOS App， 微信小程序快來使用吧！學唱粵語歌就用粵拼歌詞。